解就不是错，简单最好，从今暝就好，平安航道一早安静降落，人生嘅方向爱看无马道，从今一站生命颠簸，洒洒出走，落去天堂，都了解去路径一点轻松，山东巴拉巴巴拉巴巴巴拉歌，两只尾数，幸人生一只细细嘅希望，爱航通，看住世界错也係唔錯，本愛一站巔峰，感到一點輕鬆。火车快到了，我们还要等麦子吗？哎，没问题啊，我们就去赶去啊。好啦，我既然答应要教你们，我就会尽力而为。我一个人头一堂课是收200块。你到底变什么鬼啊？攞錢共禿成啊，看唔出哈？哦 ，Kia， 你做乜干啊？你可以听呢，唔会教。你頭做到阿姨，而家講唔可以教。哎，走走走，我们去顶楼吃便当啊！哎，走啦。哎，哎，哎，今天不要一起吃哦。可以吃啊，我没胃口。哎，那发什么呆？喂，教练费收了没？你这样我怎么去上课啊？啊，教练，哦，快了，我们快收齐了。好，我马上收齐，我收齐之后拿去给你。麦子，你和蓝农到底怎么了？你当蓝农的好朋友这么久了，一定知道他的个性。如果不在乎的人，他连理都不会理。他这么做其实想要帮你。干嘛每个人排跟我讲这些啊？干嘛逼我做我不想做的事情啊？可是最早提议要在校庆时表演啦啦队的，明明就是你。如果你还想继续表演啦啦队的话，那些资料我还留着，你随时可以来找我拿。拜拜。哦，好，谢谢。哦，烦死了，又破费了。对啊，2000块不知道用在哪里。哎，阿俊，明天记得缴教练费哦，要不然教练他又……好了，我知道，我要练球了。还没有。哎，还没好。
辛苦了。先生，真的人有开证明吗？干嘛去证明？讲爱中好以后会打工，做唔得参加啦啦队的练习。不是谁啊？你就等练习完再过来打工吧。做唔得啦，我妈讲唔好抢你练习。哎，某个好不好？你还调咖，就这么决定了，就等练习完再过来吧。好了，你做谁？把球收一收。头家，还先整理哦。刘永生，拜拜。来。好，你是小样。带俺。你好好重点，家很爱的哦 ，Ladies Talk。都打烊了，重什么点嘛？动作很挺多的吼。这规模是那个东西，就大众都想吃。不过2-3年应该算唔太啦。希望唔带重视啦。你就能爱天数哈，人家个谁是没做唔的事很多。人家一些事情都没看天数啊。好啦，今日就带转去。那你要在那个捏给？哈？你还真一条诶？韩国，我有还忙做满一个月。我那个店度都会那条2000，老配比冇嘛强用。反正个叫人搞本嘅，你就数下来啦。真嘅？我全部青菜公司给你哈。什么？成功你张老板你讲什么啦？东西拿定，快去啦！成功你还在做风。走，两边啊。你也是条家，是一个好人，也欣赏美黑啊。还带你去吃饭哦。苏人嘅恩情啊，enjoy哦。係啲，我到兩地都嘅時節，一天晚上忙做些啦。还有就好。错啦，来听讲你哦，当年班唔带去问大家，吼。好啊。不過妹唔是幾等聽你就大啦，等有限嘅時間長大就做得嘞。咪講唔聽唔飄嘢。唔會啦，你唔會聽。要唔聽書啊？哎呦，被骗了。这样。吃宵夜没我的份，边说你倒是不会忘记我啊！难妹你按啰嗦。我这个叫做心思有反应感。错嘞，仔仔在那个年纪，我哪本记诶？那个意思，我们不是说好仔仔的薪水由我负责吗？姑说你知道拿钱本来就做的嘞。不过还没有到发薪水时间啊。我老仔仔讲诶，经过都会捏头2000。为什么？你看心思动摇哈。
那就应该低咯。是。哦 ，OK 啊，这样就可以了。Yes， 这样就收齐了。麦子，今天要不要跟我们去火车站接教练啊？我今天有事，没办法去。你们是吧？教练来了，教练！教练！我们之前讲好了，车子你们负责，对不对？之前签约有说过，教练的一切费用由我们负责。好了，走吧。教练，我们学校要往那边走，趁天还没黑，我们先带你去看一下我们的练习场地吧。就是因为天快黑了，我饭店要 check in 呢，而且这个时间在吃饭吧。你知不知道附近有什么好吃的？教练，你喜欢吃什么？日式、中式还是西式啊？我看你这个表情啊，你也不可能知道的啦。啊，算了。教练，等到吃完饭，学校那边就已经很暗了，我怕会什么都看不到，所以……那就明天再说嘛。走啦。你不要得罪教练啊，他可是训练过很多段级队伍而且他又是我们中心从台北聘请过来的教练，他知道怎么做啦。你们到底走不走啊？啊，这也太夸张了吧！我们的钱真的够吗？三当巴拉巴巴拉巴巴巴拉多，两只尾数轻轻旋，一只细细的希望。教练，请问你带过哪些队伍啊？这几届世界杯啦啦队冠军都是我教的。还有，现在在担任那个台湾区啦啦队协会的副秘书长，叫那个小廖。小廖现在也是知名教练，廖志华，他也是我一手调教出来。跟你们说这些做什么？你们不是连什么竞技啦啦队什么都不知道？好，明天就要上课了，按照合约，是不是现在把钱给我了？
我就不说谢谢了，因为这些钱你们应该觉得物超所值，所以应该是你们跟我说。啊？谢谢教练。哎，这样就对了吧？啊，袋子就不用了。冇嘅啊！早上咪體排訓練，你還睇下爽咯。加強拿，你看我要等。阿春呢？你先去啦，买肚子痛。屎尿暗斗。其实，之前我看到有一种就是有雾面亮皮的，就是高筒的那种，就像是很像高筒帆，就差不多到那中高筒帆布鞋那种，然后就是也是增高5公分。麦子怎么都还没来啊？教练呢？不是说7点要练习吗？打给他啦。哦。你的脸感觉你是很高，你感觉有160。嗯。急了急了，太急了。教练来了，太好急了。哦。所谓的竞技啦啦队哈，它是一个很有活力的一个运动，它结合了舞蹈啊、特技、跳跃、口号，还有这个舞蹈的编排啊、有氧运动啊，组合起来，这样子一个运动。为什么要？这些话麦子是不是说过了？我记得麦子是在 Wiki 上查的，难道教练也是？加油方式，哦，平常他们都叫做那个什么援交，应援团，对不起，学校。那在我们华人地区，啦啦队呢也有加一些比较传统的一个加油方式啊，比如说锣鼓啊，这个舞狮啊，阵头哦，所以我们这种啦啦队有时候也叫加油团，也叫这个助威团。跟你们讲这些干什么？以后教你们就会了。教练，请问一下我们要干嘛？来，就你，这台你会操作吧？啊，来，握一下。我让你们看一下哈，这个是今年啦啦队冠军的实况，我教的。虽然只是台湾的比赛，不是世界冠军，但是我们看一下，感受一下那个气氛，热血的气氛啊！
看到啊，跟去年冠军好厉害哦，他们把人抛超高的，还接得住哎。对啊，好厉害对啊，他哦！们超厉害的。有什么了不起呀？我们只要好好练一下，一定比他们更强。真的吗？你有点自信好不好？我跟你讲，我们这次一定好好拼一下，在校庆的时候让每个人都吓一跳。就是有些不合群的人呐，练习都不来，也不管会不会害大家表演失败，那种人哦，就叫做 no 处事。哎，你刚说的no处事是谁啊？反正不是你。那谁？妈个，本来要结落婚啦。好。你肚子有冇痛嘛？药会分啦。迄个嘛会痛哦，记得洗掉。来不及了啦，拜拜。再撑一下，最快。好了，停，1、2、3。哎，你脚没事吧？要不要请假休息一下？啊，不用啊，干嘛因为一点小伤耽误大家练习 ？OK 的啦，没问题啊。你确定？未来。白痴哎！班上的每个人都很投入这次的校庆表演，尤其是蓝能和大雄。不用我说，你一定也知道他们两个为什么特别认真。你这样真的很幼稚哎！你到底要闹脾气到什么时候啊？好，翻到下一页。我们在观察幼儿活动的时候啊，不难发现幼儿又好奇又好动，而且还相当的会模仿。好，如果我们在幼儿活动的时候可以提供他们教具的话，让他们画图啊，或者是操作啊，
提供幼儿教具啊，可以培养幼儿的创造、思考的能力，满足幼儿的好奇心。激发幼儿的求知欲。哟，有懵懂感无？冇。走啊！是啊，是啊。艾迪泰卡最近为了准备校庆，很努力的在练习。不过上课还是要专心啊。我就好唔多东西诶，钱哦，要拍胶诶，对冇？好啦，老师。我们设计出来的幼儿教具啊，可以有效的提升幼儿的学习兴趣。说到兴趣啊，它就是学习最大的原动力。如果有良好的学习兴趣的话，就能达到最佳的学习效果。胶带已经不粘了，等下练完前去换一下。麦子，麦子来了，麦子看一下看一下。你回来啦！走走，我们跟大家一起练习，快点！走啊，一起练习啊！哎，赶快做暖身啊！教练来就可以开始练习了，不要浪费大家的时间了。来热身了。耶！快点，我们去热身了，快点，我们等你，快点！他来了，终于可以跟大家一起练习了，对啊。麦子，你怎么了？不好意思，我肚子有点不舒服，今天可能没有办法跟大家一起练习，对不起。麦子没事吧？免用的啊！莫扎西啊！他们都还好嘛？能弄干嘛？麦子，你没事吧？你也是看起来好苍白哦。肚子痛。没事。大雄，快扶麦子躺下来。啊！快点啊！哦，小心点，慢点，慢点。没事吧？我压你这里会不会痛？还好。这里呢？没有那么痛。这里痛。怎么样？会不会痛啊？很痛啊！大家快点扶麦子去保健室，快点啊！小心点，起来。老师，我刚刚帮他检查过了，会不会是盲肠炎啊？先不用担心，老师检查看看哈。这里会痛吗？还好哎。还好。那这里嘞？会。那这里嘞？这里很痛啊。痛。你到底是几天没大便啦？啊？喏，会用吗？要不要我教你？不用啦。不要笑啦。大，就说大片。哎，冇啊，做乜搞佢打？大咩？冇睇戲嘛？你迄叫魔是无你迄嘛？你蜜鬼。我真系咪变蜜鬼啊？你变蜜鬼咩？我系唔黑啦。你黑咩？唔黑啦。你黑。你变蜜。我刚刚你不黑嘛？机关枪。你黑变蜜鬼。你唔黑啦。你黑呀。哎呀，好痛啊！
哎，麦子，今天还有肚子痛吗？没有啦，老师，你昨天给他晚餐很有用哦。啊，那就好。他哦，一定是压力太大了，又要念书，然后呢又要练习啦啦队。哎，老师，你看我们啦啦队教练了吗？没有哎。哦，我跟你说，我们啦啦队教练很有型哎，虽然长得不是很帅啦，可是很有自己的味道哦，而且还很厉害。听说上次精英啦啦队的冠军就是他带出来的。哦，真的啊？对啊。哎，方老师。小雅，你刚刚说那个教练他叫什么名字？任建南，老师你知道他吗？冯先生，给。你有没啊？有没有发生嘛的事情啊？你还没在看起来懂得人讲呢。教练费全部给我吐出来！你谁啊？光复中学幼保科2年 A 班导师方佑仪。红山当巴拉巴巴拉巴巴巴拉go，两只尾索轻轻声，一只细细嘅希望。教练费全部给我吐出来！你谁啊？光复中学幼保科2年 A 班导师方佑仪。啊，你是个那个方佑仪啊？久仰久仰，辛累。我也是他们老师，我叫谢文川啊。你这个败类！你到底还要骗多少人才甘心啊？伟啦，冯先生。会啊。喺联动科技大学时尚设计同高年的陈秀竹先生，也按多年来用客家风舞来做对象，留下推出来众多艺术的创作，还有佢批定客家的发布，身边嘞，仲还开发出新的创作。哎，很冤枉哦！大半年送我的波卡，俺就胆将泡面后生吧。哈，韩才哥哦，你阿爸妞很多啊。我跟你讲啦，俺们要注册啦。总吧，我要做本身，还想不想老做下社会？唔记得啦。哎，川哥啊，有嘛个抢出来嘛？你总迄本麦是4个月的梅，难怪哦，我是唔出。唔长地哦，我跟你讲啊，技术还是开的。哎，你今日有事吗？错，妈个，你有事吗？吼你弄啥？唔讲讲转去啦，你细神啦。哎，唔会讲，baby 讲。唔讲讲啊。好，今日
下会来看下诈骗新闻，市场越来越松动的，当初的手法越多，连10年的钱都想会骗。伊个45岁乡音的男人，也8年来用拉拉吹教练的身份骗亚条想好拉拉吹的学生的，唔但将所有钱当归，还要求要去太饭店骗吃骗喝，好在身上出面，将主动的也从脑壳。也警方带出也经学做意见人，8年来诈骗当中有志后是经济拉拉队也方运通的学生的，各位怎有看到？你这个本诈骗的学生的，有乜嘅话好讲啊？哈！谁诈骗？你才诈骗！我在读到也两个热心的好先生，将身体研究都变帅，动咱其老的真面目，抓出来访问也两位热心的先生。董车夫啊！我在抢发表下这种诈欺方面想法么？好，安尼都在看到亚位先生四彩动片，甲你来访问下一位先生。传讲啊，传呢？传讲啊！哦，大家好，大家好，我叫谢文川啊。嘿，俺们迄功夫总好的先生，诈欺哦，真的很不应该啦哦。我们都知道嘛，啊，从小啊，老师就教我们说哦。诚实是最重要的，错，最重要的，诚实是最重要的啊！这10年的钱要骗呢，有样唔骗人呐，真的有输哦！啊，妹，我骗钱就算了，你看呢，还来亚威啊，泡温泉，做 SPA， 满中唔敢不要呢？啊，唔敢不要呢？唔歪嘛，错嘛？10年的钱要骗，有样有输啦！太糟糕啊！糟糕！会生不起。大专先生，那不是天师让我挂脸发的。阿川呢？你看，你啊，等下不会共发啦。你看，电视上看起来像夹夹，什么呐？长哥，坦白有要种好事情哦，亲爱。亲怎么爱呢？唔好抢姑气甲留给东挑夫电风扇啊！哦爸爸。嘿啊，哎，你看很难弄，暗演到什么天是看好看，又没你嘞。哥，我什么人哦？开始要当路车掉了。各位，对不起，都是我的错。如果我事先有做好调查的话，大家都不会被骗的。对不起，对不起。哎呀，事情过了算了啦，我们不会怪你。没关系。哎呦，记得补偿我们就好啦。对啊。请我们喝个饮料吧。快去坐好。这次的事情正好给你们一个教训，要记得，人心难测，更何况是一个来历不明的陌生人。现在我们再来决定，校庆我们班到底要表演什么？劝君莫惜金缕衣，劝君惜去少年时。蹉跎莫遣韶光老，人生唯有读书好。曾经想望着蓝天，让心沐浴在朝阳。提起轻快的步伐，迈向青春的梦想。杂乱的荆棘躺在路旁，瞪大的双眼张牙舞爪。不论路途有多么可怕，都无法阻止我成为梦想家。让我们一起说。梦想家，梦想家，
我们都是梦想家。无论困难有多大，勇往直前不必怕。梦想家，梦想家，我们都是梦想家。无论世界有多大，众志成城为力量。杂乱的荆棘躺在路旁，瞪大着双眼，张牙舞爪。不论路途有多么可怕，都无法阻止我成为梦想家。个屁呀！去当个梦想家，烂透了。看，哎，你有没有看过真正梦想起飞？怎么可能啊？为什么啊？嘿嘿。哎！梦想起飞！爱湾森林竞技啦啦队，爱湾格斗堂堂，我要和蓝龙妹子永远在一起。看，变态啊！靠！小兰康是死变态。哎，我不是好不好？他喜欢男人，他喜欢男人。哦哟，你们误会了，我不是这个意思。好恶心，走开！我不是这个意思。不要，你不要摸我。我不是这个意思，我不是这个意思，不是这个意思。小兰康喜欢男人。嗯，好酸。好久没吃到这古早味了。先生，这可能。喂，仔仔，你大小心哦！为什么把最大颗给请长？哪有先生对我安好，心态了比拄好听听啦。我心态跟捏半就拉嘞。这里浓厚是。放心三啊，你到底要到什么时候才可以把你真正的情绪完全地方是有够。你在干什么？你这个狗妈妈，小猫杀我啊！你们别人抹杀在给他吃啊！哎，你看啊，这边撞酒店网咖，哎，也是我的财产，你也可以当老板娘。不稀罕呐。好。徐伟军有，蓝美红有，温天晴有，谢子毅有，郑浩云有，林博宇林博宇。林博宇没来吗？林博宇没来啊？奇怪，早上有看到佢来搬进跑宿舍。水上都市，我学会师。帅吗？超帅啊！哎，我有东西要跟你们分享一下。什么东西？这个，哇塞，越来越大胆了。A 片那个带学校，收起来啦，还不用空洞，你去嫡系。不是啦，这些是好莱坞的电影啦，又不是爱情动作片，无聊。这些电影都很感人，很热血，而且还跟竞技啦啦队有关。我想麦子不是想成立竞技啦啦队吗？
那这个应该对你有帮助。吵死了！你们3个真的很吵哎，我连睡个觉都不行哦。一开始是因为幼仪老师真的对我很好，然后看到他们参加啦啦队，我觉得很有趣，所以就想加入了。其实一开始我不是很擅长与人家交际，可是因为加入啦啦队以后，我认识一些好朋友，像小雅啊、那个吞吞啊，都是因为参加竞技啦啦队以后才更认识，然后才更深入，才慢慢变成好朋友的。其实一开始还是会觉得有点陌生，可是可能就是要靠练习的时候慢慢培养对彼此的熟悉感跟信任感。我觉得就是一股冲劲跟热血，让我非常的喜欢竞技啦啦队，跟大家一起流汗，跟大家一起运动练习的感觉，那股热血热气，真的觉得很开心。要记得哦 ，baby 是很脆弱的，所以一定要很小心，很小心哦。还有这里要注意哦。周云农，这学期你的小孩已经被你淹死好几次了啦。这就是我心目中的梦幻车款啊！结果，哎，这台车是你的？好帅哦！谢老师好。哦，你好。李长，我那成立一支沙团。成立马沙团。竞技啦啦队。Yeah, someday it's time to hardcore. Let's go. 两个爱追起他的，另一个开始 sunset， 是我书包砸掉，say hello， 电影 open the door， 天空就会疯狂的舞蹈 ，give me phone call， 爱你容量变成不tango go， 爱慕咪 say 爱慕咪，爱追闹 Monday， 唔错的 Tuesday， 你唔得 Wednesday， 轻松，不用慢一点，到唔了 Thursday， 最后的 Friday。Saturday, get it Sunday, come on, 亲爱 Sunday。Hardcore 嘞，我小爱 Hardcore 嘞，最后迄个Hardcore 嘞，我小爱 Hardcore。你讲的梦唔错，我是不爱做波。半个一个 word， 想象力的，看到地都不停的 search， 原料配色黑，搞不你的 homework， 爱唔什么做谁？嘛唔爽做唔好势 ，It's time 时间到嘞，排泄係愛需要白體嘞，愛最鬧 Monday， 唔錯嘅 Tuesday， 你唔得 Wednesday， 輕鬆，不用慢一點，到唔了 Thursday， 最後嘅 Friday，Saturday，get it Sunday，come on， 親愛 Sunday。Hardcore 嘞，我小愛 Hardcore 嘞，最後係倆Hardcore。講的夢唔錯，我是不愛做波。Hardcore 嘞，我小愛 Hardcore 嘞，有沒喊忙 Hardcore 嘞，我小愛 Hardcore， 差不多了啦。各位客家電視台鄉親朋友，大家好，我係彭叉叉，我係屁股按太早。哪标准嘛？聊到这个梦想与实现呢，个人有点小小的意见。既然是梦想，就有可能是遥不可及的，所以梦想跟实现的距离是可长可短。你要多长，你要多短，都在你自己的毅力跟努力够不够。那凡事先想到最坏的状况。我们有的梦想，就把它先想，这个梦想可能是不会实现的哦。所以当你努力之后，万一没有达到你梦想，那你就可以很释怀，这是没有问题的。人一定要有梦想，人因有梦想而伟大，啊！但是我们这个大家知道，我喜欢打棒球，我常常告诉我的球员一句话说：你在球场上要做到2个字，这2个字提供给大家做个参考，叫做放心。放心有很多种方式的，有你在，我放心，那你是我的依靠；另外一种是有我在，你
放心，我是你的依靠，大家互依靠。但是有一个最要紧的是，有他在，我们大家都放心。那请问，你要当你我，还是要当那个他？我建议大家当那个他，有他在，大家都放心。所以我们要想办法做到那个他，大家都会跟着你的脚步前进，你就自然而然成为一个成功者。所以梦想就不会再是遥不可及的。好唔好啊？好啊，可以看嘛，仲好看嘛。周一到周四晚上8点，请收看客家电视台标7儿里的好看啊。